啊，我要吃薯条。哦啊，订早啊。要吃早餐，想说要玩这款，然后但是吃完东西不想马上睡觉，就是边开到休息再去睡。哇，比赛加油！记得带雨具哦。北部在飘雨，北部哎、欸，台中应该也起雾吧？这款你可以买来玩玩看啊，这款还蛮好玩的。这可以盖。冒险，哎，我们多了麦田卡，为什么说起来？出门拜拜，拜拜拜拜。我靠，好饱！战斗，来一个！我点了两份薯条，跟他送的小热狗，还有鲔鱼蛋饼。然后老板的鲔鱼蛋饼都会多送，多加火腿给我，真是个好老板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，一直吃。叫边哪一个边？啊，你们是没有睡觉还是刚醒？我觉得没睡觉的机会比较大吧，那时间还没安安，好久不见。日月颠倒，刚起来，刚起来，哇！我大概开到
八点吧，八点就差不多消化完，消化完 就休息。今天下午睡了，凌晨十二点起来上大夜。哦，那上大夜看起来是不是 很开心？放这里。放这里。这里。继续。要上课被迫早起，你是补习吗？都是这时间要上课。这把好烂哦，把数。这所单位。靠腰，什么声音？感谢超级留言，感谢是谁？这是谁？感谢谁的超级留言？谢谢啊！吓到了，吓到了！没有，我是没有想到这么早会有人给钱，所以吓一跳跳。YUE 安安，啊，这效果是什么？是生命于低于树的攻击会被树根成长，如果要打死才有哎、欸，你看。我们要去学校，好，背面，拜拜。
安安刚要睡的说就去睡啊，我现在觉得只是太好玩的太大啊，吃早餐而已，吃完就差不多休息一下，玩一下就去睡觉了。那什么意思？不要失眠睡不着，这边太多块了吧！我看到背面点我赞了，我不是点我赞，点我抱抱，加油！你太酷了吧！有人不懂这游戏怎么玩吗？我等一下来解释一下哦、喔。这游戏就是画面上看到的这样子，它就是打怪会掉装备跟卡片，卡片的话是放在场上决定说你这场上会出什么东西，比如说。比如说，刚打到岩石嘛，岩石你就可以摆在这个环境。然后你看一下右边这边，那就是岩石附近有放岩石或山脉会额外加生命值，所以你就是岩石加山脉放在一起。那再来就是刚刚的草，草附近有放东西的话，会额外加一，因为它那个单纯的草是加两点生命，啊。有放东西相接的话会变开花，开花就是额外加一点，这是三点。那为什么放这边？因为有这个东西，这东西就是你绕着它摆，它的东西会随机给，然后摆满之后会送东西。我知道很难懂啊，反正就是。有点爬，类似爬塔吧，就是放置，也不算放置啊，就是可以打怪。入盾。看哦，用这个草放这边。你看，它有多东西出来，然后附近有放东西，它开花了，然后再放一个，还有什么？放东西翻倍，三个，不是三个哎、欸，哇！懒人猫安安，芝林安安。好，放上去咯，然后就送一大堆东西，这很棒，这超棒。最大生命值，吸血素8%。
看草跟花这没有连接到，就是普通的草。啊，然后随着时间，每天都有个时间嘛，时间越，怎么讲？时间越久，啊，它那个时间越久，怪物也会变越强，然后装备也会给越好。然后我们可以提早走，提早走就是早安，在美国这边是下午，下午好。我变多耶。其实我还没有很熟啊，所以这样教我不知道怎么教，不好意思哦、喔。怕火焰安安，早安早安。哇，这边太多了、啊。下一只哦，哇，好猛啊！
原来这么早会开台。其实我这两天作息都大概八点多才睡。所以就差不多吧。想说也是吃东西啊，但是就想说那开个台好了。想来吃鲔鱼蛋饼儿。哦，好酷酷啊，剩这些可以摆。嗯，这里想吃，哦，现在打的伤害是墓园。我伤害吸的回来耶，好夸张哦！从这里，从这里，我这就吸不回来了。一路安安。哦，你是闪闪台的对不对？安安哦，刚把闪闪电飞了，就关台来，不啦啦，就离开那边来剪片。刚才把剪片那个、啊、影片输出。以后欢迎常来啊。跟闪闪抢观众这样子，我会努力做到的，不做到啦，我是在松下手。东西，哎、欸，我第一次遇到这个东西耶！等一下哦、喔，我要先摆一摆，不理他有没有？什么？哦，所以他还是有主线的哦、喔。嘿，但我一开始好像就是记忆中有他，他把我送来这个地方。看这些东西，我懂了。你用某种方式和神圣性交换，组织并组合他们。来吧，打一架啦！什么东西？等一下哦。宫殿加成35%法术，蘑菇啊，好像有点强耶。不赢耶。哦，他会自己喝水哦。我要输了。不能这样子，我打得很顺呢。撤退。来建造，玩都不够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是不够东西。不够东西，我们要再出发去打。冒险，为什么？就这样子，这样的游戏。我看，干嘛？三把刀。
嗯，帮二梨。其实就是很休闲啦，很然后好就在等这个树林诶、欸、这个哦还卖这是干嘛的虽然我是闪闪那边 DC 的人，不过我平时影片都有看啊，谢谢那个 MY 换早安早安。我说要吃，可是这个也有点放不下，我看改成一倍速好了，一倍速可以。好酷，嗯。空水晶单日效果翻一倍哦，是指这个意思哟。那我要放这边，然后战场。啊，战场这个东西是就是宝箱怪。有吗？啊，只有一个宝箱啊！哭啊！骗我！你死啊！哭哦，永远欢迎你！像他每闪闪每次都说，我都不跟他玩。我说不是啊。以前也有邀你玩，可是你都没空跟我们玩啊！呜，没有，因为当时其实跟闪闪不是说很熟，然后那时候又很怕去冒犯到人家之类的。懂吗？就是嗯，因为闪闪比较。不像巧克团这边圈子啊，我也说过，其实我比较怕生。那怕生情况下，就是会不太好意思去主动去邀别人玩游戏，还是什么的，这样会造成说，还会说什么繁星很难揪哎、欸，什么之类的情况出来。咦、欸，放这边好了，因为骷髅不好打。宝箱怪，哇！啊，所以不是你们想的那样子，因为其实打喷嚏。打喷嚏，打喷嚏。打不出来，哇！喝剩，这个我这个我几号？我三月二号还是三号就已经先买了，然后我那时候就是在等他那个啊，等他正式版，那时候公测出来。有看到你也买了啊！评价合适。魔鬼，我怎么好像暴击一样？
是闪闪吗？耶，闪闪加我好友了。雷雷加是不是骷髅少一点啊？骷髅好难打、啊。耶！进账，然后白天吧，路过阳安，你假期路过而已嘛，有这么单纯吗？马术很低啊，这个好。那这个宝箱是每回合要过这个营地，就像大风一样，来到起点之后，那些才会刷新。怪也是，怪是每天啊，不是那个刷新。好多哦，然后这边是鸟妖，鸟妖会从高山飞下来。花喵安安，早安早安，捡到宝箱，好，暂停一下，等一下宝箱什么？防御三 B 翻。石像鬼，阿文早安。那早上人比较少，所以比较能讲早安早安。不然平时轻松生存那些没有时间安，要体谅我啊。会不会很刺激呀、啊？一堆蜘蛛哎、欸，然后效果还翻倍，早死！我是还没睡，因为在等案子啊、哦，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没有啦，我是因为剪片嘛，反正要睡觉了。然后
三三，我想啊，算了，还是去剪个片，剪完片之后再睡觉好了。就三三那边约我打日马，都打40多分钟。吸血术好屌，我不知道他不是吸血，那效果你看啊，他是说被吞噬，可是应该不是把血补在我身上啊，我血的话没有补到、啊。好树林，嗯，这里，也没有灰灰来，好像怪，宝库，现在才来宝库，没有吸血手段哎、欸，哇，攻击速度，嗯。需要来一栋，哦，好像还行，可以可以可以，嗯，草地放这里，岩石这边。青蛙喵，晚安，叭叭叭叭，晚安晚安。三只狗狗，我要放这里，对，我放这里，对，不对？然后这边有吸血术的效果，啊，那个。真班晚安，对不起，真班晚安。我这边很刺激耶，怀特悠悠早、哦，等下就睡了，等下应该是八点的时候的事情，下午睡醒再来玩。我要换这个了，吸个血，好吸血，安迪可以，咕咕咕，
哦，有有有有有，好。啊，爽没？伤害还好。吸起来，吸起来，有，对哦，这里，防御每秒一血，还好。有了。哇，那小猫怎么那么能打？换一换啊！耶，结束。然后，这里，这里。BOSS 快来了吧，我准备要逃了，我撑不到这一场，虽然后面拿到还不错的东西，啊，差不多了。我们要再贪吗？我就不用贪了呢。他需要出事了呢，我想说把这边这三个补起来，没有打到卡片。哦，现在才升，不晚。只像鬼。骷髅。反击。我觉得反击配全攻击的很棒耶，很棒。我有的，有了，先把这补起来。
哦，一组人哦，组人加灯，三麦。你是都不用睡觉的欸，啊，就跟你讲说我在剪片，你跑抓去打日嘛，你看你现在怎么负责？刚才在讲你坏话说，打手没？阿散，光活下来了、欸。灯塔是干嘛的？攻击石哦，放这里。小弟，哎 ，boss。啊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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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撤撤撤撤撤撤撤，撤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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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讲什么？讲说你不让我睡啊？你可以问你的那个观众啊，那个谁，一路他们吗？杰瑞说啥？没有补血，单纯是斩杀。对呀、啊，可以了吧？建造。也、欸、可以了，铁匠铺。嗯，七海铁匠之名是这个小匠铺，哈哈哈！你可不知道我有多么想念。牌子不需要，路灯灯，灯塔我觉得还好，放手走进来吧。每三天生成一个恶影，一切治疗都会致命。嗯，我想看，霸王再换。是我不让你睡，哎、欸。你一下说什么我们进去了，啊一下就说什么你躺好了，我的天啊，哇其实有通背耶，那你敢丢哎好蛇哎，等我看哦，要放闪闪加你好友有游戏送吗？游戏，喂，你送我应该不会玩吧？我不是怕，我是我恐怖游戏可以玩，但是我不想玩那种会晕的，因为我是一个
很容易3D， 也不是说容易 3D， 我是个会晕车的人，所以我对那种特别走路晃动那些东西特别严重的东西我就不能玩。汤包包早安，还有昨天你的超级留言我有看到吧，抖内，谢谢你。来吃的、欸、白痴哦、喔，好久。咕咕咕！来看看沼泽多难打哈。他是一个干巴巴的美人鱼。你要放这里，然后等下有那个魔血树的话，就可以放在上面。我没有想好，原来有看到，本来想说今天再去一次，哦，没看到，没有啦，我有看到啦，因为今天辅导充裕也比较麻烦，没办法看聊天室，应该说昨天啊。太衰了吧，都没有。有啊，我比较常看到你去哈基那边，不是吗？你在哈基那边常比较常，最近比较常出现在哈基那边啊，我都有看到哟，都看在心里哟，没有压力啊。你是说我这边都挂着没说话而已吗？哇，那我那时候才想说，现在汤包包都没有出现在我的台了，我其实有点想他。那句话你有没有听到啊？一次拆弹啊！我的哈记得还有谁的啊？呱呱呱呱！好香怪！哎呦，装备好烂哦，都已经第二轮了，还都一等。啊，有了有了有了！月月哦，啊，对呀。白痴哦，把路堵住了啦。写着在这边。要吗？好像也可以。好，等一下我写出再说。好，汤包包爸爸，不叫全秒挂。包包拜拜，想你，我想你。
欸，吸血会受伤是不是？我看一下哦、喔。哦，吸血好像会扣血，等下去会扣血。我还没打到血素，我这边会死哎、欸。哎呦了！放这里好了，把这个敲掉，然后放这里。哇，好爽哦、喔欸！反击很爽耶、欸！小树林，放这一个。要上课了，那个路上安安，拜拜，家人早安。刚起来，然后睡不去了。早安，早安。麦捆，麦捆，你的麦捆啊。哥变那么刺激了，发生什么事情？這是 BOSS 吗？不是啊。干嘛哥那么刺激？法术伤害，反击，我要反击。蚊子、啊。好像怪。呱呱！你、欸、都好烂哦、喔！有这样反击，笨笨敌人安安，阿文安安，不好意思，要打人王，我要吃早餐怎么打人王啦？
对，有一座高山哦。哇，小树林，小树林，小哦。希望可以找到喜欢的岛民，加油！你有想要的吗？还是这都随意，可爱好看就好。哦，好多哦，好多哦。风水瓶，然后树林。想要猫咪或兔子，要贪吗？不可能贪哦，会输哦。装备不是很强耶。他晃下就死了欸。你下一次SP哦。来吧。好香。好东西。没有，没有很好。有反击。打得好闪哦，你到底打谁啊？我给你哦，噎到了。这里，然后，等下我先放这个，然后这个，哦，这个，哎，我在放我的东西，你出来干什么？哎，他在叫我不要贪了，我该走了。又可以再玩一下。
我这边好嗨哦！哎，我发现我这个哎，啊，真的好惨哦，没有好。不是说没有好的，没有想要的。还有一只可爱小熊叫什么？小熊很棒啊。喝水了，是危险的声音。好了，满足了。在这边是血树的范围吗？不是。不贪了，不贪了，要走，要走了。对。哎，电到。田园，这重复建造能干嘛？我这个没研究哎。这是田园，建造。嗯，杰瑞，你有研究吗？重复种会怎样吗？若以建造补给站，则解锁打造食物的能力。补给站是什么？我是先乖乖吃东西好了。对啊，重复建造。好白痴啊！我刚刚过。好了，回两倍速了。不喝好了啦，我还剩一口。看一下哦，主播好，放这里。厨房，
这里。太闪避了吧！搞什么？打不到欸。来了，我们就缺一个森林了。森林盖这边，血树盖这边，完美。有点惨呐、啊。有了，我们计划完成了。森林放这边，然后沼泽啦，野魔术放这边，岩石，你觉得早餐要吃什么？你要吃什么？我是吃鲔鱼蛋饼啊，然后再加薯条啊。你想吃什么？中式、西式？这么棒哦，两个宝箱，什么歌啊？怎么盖了这种东西就有音乐了？我撑得下去吗？
这首歌好东西哦，有哎、欸，其实我只是问问，不想吃，哭哦。你是不是想我啊？想我，跟你打牌啊。给武哦，有武器，有士兵哦。防御，防御，我很防哦。我要很戒指哦，哎，不过讲实话，你是真的今天看你的牌真的是很爽耶，我爱阿伦安安，我爱阿伦，反击，我要反击，我爱反闪，闪闪还不睡哦，日夜做很大哦，都不睡觉的呢。命中多低呀、啊！这太惨了吧！你刚洗完澡，哇靠！我们不是，你们不是五点四点五十几分散局的吗？散局是什么？散场，散场。你这命中有点惨呢、欸，微呀、啊，真的细微呀、地方放。这场是怎样？我命中这么低的吗？二三，几乎打不到怪，发生什么事情？你就是很爱拖东拖西啊！早上了，不能开车了。怎样？想跟我通话吗？
放错了。我用网管都嘴巴张开耶，好酷哦！欸，这场不是很好耶，我已经喝一罐水了，而且又没打到宝箱。我觉得你比较想我，没有，好想阿昌哦，嘿嘿，呱呱呱呱呱呱，嗯，哎，可以放这里哦。九层塔火腿蛋饼，九层塔火腿蛋饼那是什么？你觉得好奇妙哦。这个打完我要撤了，蜘蛛给我最后希望，来点地图吧，地图物件，最后希望，哎呦喂，好了，我要撤了，哎，小树林哎，有没有希望？有希望，相信你了。欸，我不相信，我觉得我会被哥布林灭死。好啦，通了啦，死就算了啦。好像真的会死欸，以这个命中率。攻击速度，防御，防御，防御速度，换了啦。会数啊，感觉要数了欸，欸，有机会了吗？有哦，对所有单位啊，哭了啊，哭欸，我要死了吧，这还能活下来我就去洗澡了，我死了，对，哼什么哼，
你在哼什么哼？没有比较可爱哦。综合训练场，这个我还没有开吗？好，先把综合训练场打开。冒险，文字很麻烦呢，我觉得文字不要好了。吸血鬼别墅出来，开始啊！逆着走，掏个耳朵。闪闪，我现在才看到，不是才看到，我以为我按接受，就他现在才理我。吸血鬼别墅，这里，岩石，这里，地。别说了，你很难过，不是我以为我接受了，你要懂吗？你懂吗？我以为我接受了，什么叫我以为？我以为就是我以为。受沼泽影响，哎、欸，对耶，没想到哎，让吸血鬼放沼泽，宝宝有情绪了，你是宝宝。你喜宝宝哦，嗯。那我摆在这。你那个不屑的口气，我不屑的口气。啊、你是宝宝哦，那、啊、是真的啊。哦，讲实话没，16岁大宝宝，你跟大家说你16岁，你好意思哦，大宝宝。大宝宝。大宝宝，你就真的16岁？我好像记得你的年纪耶。那时候跟你聊我的年纪的时候，你直接叫我叔叔了耶。哎，好多哦，一定是宝宝的功劳哇！大宝宝哦，宝宝，他怎么没有我想要的东西呀、啊？大宝宝。要放那个，你不觉得我讲话很哭吗？哭啊！我感觉放地越多越容易出那个、欸，哎，越快跑出 BOSS 出来，年龄都会重置，那一种不是年龄会往前往后缩。你往前说，那不更屌吗？越过越年轻哎、欸！好，阿文爸爸，哦，出来了出来了，我刚刚说放哪里？放这里对不对？然后血树放在这里、哦，完美了，完美了，完美了！各位，我要学小光讲话哦，我打这张对不对？哦，这张哦，完美啊！然后要放这里。我、哦、越来越会了，很哭啊，很想揍你。哦，你在那边打什么？哦，很想你。哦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子？哦，闪闪，差点又讲成蓝蓝哭啊。
误会大啦。哦，闪闪哦。不要只看关键字，那这不是应该要的吗？看就看重点关键字而已。你、欸、这场也不妙哎、欸，我已经喝掉一罐水了，猪猪。那、啊、怎么这只狗会跑出来？第二罐水喝掉了，有人打开 TD 了。第三罐水喝掉了，各位观众要加崩啦！攻击速度啦，算了，给他下去了啦。哦，这个满了就出网了啊、哦！我因为我还没研究这款呢、啊，因为这款我看一下，我现在玩的。好的，刚满三小时。太硬了吧。好，没回血手段齁。哎呀呀。啊！切切切切切切！我是觉得我可以重来了啦，不想贪了哦。对，我不贪了，我走了，我走了，我走。等一下，撤退。教练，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我八点，八点，八点要关台了。哦，险，应该最后一场了。那我试试看哦。对不起。路灯加的。哦，这么刺激的吗？这么刺激？等一下哦，如果放这边，放这边，好远。太刺激了吧！感觉斧头命中率比较低呀、啊。有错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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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放这里。好地，
来到顶到底。有哎、欸，看，好的，丹麦，又是资金，这里，嗯。哇，不是在那个位置上，哭啊！本盘标题我找到，你打错字的是休息在睡，而不是没差啦。我刚才在想这是在跟在的问题。这里，好完美哦。嗯，我去找哦，盖盖哥布林营地。叮叮一声，叮什么？哦，花酒，我的手机壳到了，我等下出门呐、啊，想出来啊，打掉你！啊咻！我撑得到吗？我觉得我撑不到哎、欸。然后打个喷嚏，我手抽筋，抽筋啊！这狼得到痛。好痛哦！我去扯到了啊！
我要试吗？试到死掉吗？好啊，来啊！没有啦，我没玩人王，然后剪片，然后半夜被闪闪抓去打日嘛。哎、欸，有哎、欸，吸血鬼吸不了血、欸。哎、欸，好猛哦、喔，那个渣渣，感谢你的建议呀、啊，你很棒，也没有回应。能不能100%带回物资？不行，这样吗？哎、欸，可以耶，哦，原来回应地是100%哦，哇，谢谢你，不对，原来是这个意思哦。我想说，怎么每次回去我的都这么少？我都没有好好过新手教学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见到。那我这样子。会好过很多哎、欸，不行，那我们再玩一场。我知道怎么玩的，我看一下哦、喔。这个我觉得没什么用，这个也没有用，这个也没有什么用，这个还好。然后小森林牧原我不要。这样吧，确认。我这样骂人渣渣，他就叫渣渣哦。什么骂人？嘿嘿，你看你的 ID 还有被误会了，打不到的卡片啊，哇，怎么都吸血鬼，是不是带错卡片啦、啊？没有吧？对，要。不行，会出事。小布里，早安，早安。哦，不，该错位置了。阿哭啊！
哭哭了。欸，不对，我这样子好像有些材料，因为哦，还是都有，好，那就好。早安，准备关台了，到八点哦。这样子，哇！已经八点了，对啊。这一轮结束，刚发现还不错的打法。啊，我怎么打到蜘蛛蛋啊？我有没有放进来啊？哦，对，我的最后一口，我的最后一口鲔鱼蛋饼儿。好。还敢吸血啊？沼泽。看记录档睡觉哦，感谢你的观看啊！我按暂停的，没看到。好早，明月吗？嗨，早安。没有啦，根本没睡哦、喔。那、啊、怎么蜘蛛现在才来啊？明月，你看呐、啊，蜘蛛现在才来。啊，屁事哦！微笑，这样棒，这样子，这样子。我觉得明月应该也会喜欢这一款，应该啦，这样。一个很莫名其妙的游戏。
这款在做什么？就是说，你有看到地图上这些像素吗？这就是怪。你打怪可以获得道具跟下面的卡片。那下面的卡片就是有些是组合起来的，比如说，我现在没办法测试，就是说这个是，你看一下这右下角，这个是山脉嘛？那山脉就是他说临近的一块岩石或是山脉，岩石就是这个，山脉是这个。比较高的是山脉，比较低的是岩石。那他们两个就是连接起来的话有特殊效果。然后我目前看到的是3×3的山脉会变成一个高山，然后做成高山后会给你那个一个高级材料，然后就这样子。它战斗是自动战斗啊，只是说你的装备，你的装备啊跟场上的卡片是靠自己，就说你的怪物这些东西，像这些建筑物也是我盖出来的。那就比如说像这个沼泽好了，你沼泽可以放在陆地上、路径上，然后给你打怪，或者小树林，小树林是召唤这个什么东西，野鼠狼，哎、欸，像这样子。然后就可以打到这些沼，再看那个装备可以装上去。然后我现在到，我觉得我刚到，刚刚才发现，在这样回程。这样就是可以把那个你的材料通通带走，那你死掉的话只能带走 30%， 如果你在营地以外回程是带 60%。 退，梦梦晚安，我要睡了，我要睡了，建造有了庇护所好吗？解锁盗贼耶、欸、盗贼啊，当然盗贼啊，盗贼是我最爱的职业。嗯，我要建哪里？怎么办？再一场，再一场。等一下哦，盗贼本身是闪避跟暴击，额外职业状态。在营地换取装备，初始有5%吸血素。装备屋的所有装备超过加十，安安，再一场，再一场，我发誓这场结束就结束了，不想看盗贼。再拿盾牌。盗贼有点好像猛猛的哎、欸，先预定好，这个是吸血鬼，把吸血鬼放这儿。真的啊，真的在一场了、啊，这场结束了。真的啦，真的啦，这场真的就结束了啦，真的吧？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来一场，来一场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
然后隐约你看哦、喔，像刚刚是草地对不对？打喷嚏？哦，没有。像这个草地是额外加两点生命，如果它靠近其他方，其他方块的话，它变成加三点生命力这样。地形要自己布置，对，这就是你场景什么东西都是靠自己来盖。我那时候想说，哦，它是自动战斗应该还 OK， 就发现它自动战斗跟我想的又很特别。那我刚刚不是盖沼泽吗？沼泽的它效果是说，在上面有那个吸血、补血效果的都是剧毒，所以我们刚刚研究就是说让吸血鬼踩在这个毒上面，然后吸血鬼敢吸我血的话，他就是受伤样子。他吸不了血啊，就很开心。草地，然后山脉，我来盖盖看山脉。这样子吗？哇哦！哦，他是自己动、自己开，是不是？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全刃，二鞋子哎，那鞋子他的哦。像这个卡片是它在盖这种山跟草的东西盖一圈的话，它会送你很多东西，然后你只要在它旁边盖东西的话，它会额外给你东西。嗯，等一下再放好了。那你看哦，放山它会额外随机给你一样东西，但当你围着一圈盖满东西之后，它就会大放送，跟宝可梦 GO 一样，转那个第七天的那个牌子，直接送你最多东西。不打开会生石像鬼，我知道它会生鸟妖啦。哦，它自己开哦。等一下哦。
出来了。欸，有个道具是可以破坏掉啊，但是我觉得我很少再用到它，我就把它收起来。它可以在外面决定你要带的卡片，带进场的卡片。因为你看啊，像你看这个东西宝库旁边缺一角嘛，我放过来了，你看好，啊，送一大堆东西有没有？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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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样子。然后高三哦，看好，变成一个大三，把东西都收进来。吸血鬼别墅，好的。早安，早安，等一下关台了，玩够久了。我觉得我不行了欸，我输了，输了，还不错玩啊，反正就这样子，死掉扣30%，一招走扣60%，回到营地走扣那个100%拿走，年纪轻就不行了，30几岁了好吗，闪闪小姐。就这样子，然后你要回家盖这些东西，盖营地啊，设备什么东西，在那边盖。变道，就这样，我是觉得蛮好玩的啦。好，就这样啦，感谢大家早上的陪伴啦。我被来捆啦，啊，下午就是玩人王吧，就这样咯。各位赶快去吃早餐，我要去休息了，爸爸爸爸。所以小林你还没回答我，你是去买那个吗？离你家比较近的还是去淡水捷运站那边的？什么显示隐藏建筑等级以及升级选项？升级哦，它是可以升级的哦。哦，懂了懂了懂了，原来是可以升级的哦。魔血森林卡牌，哦哦，那升级能干嘛？都不够，农会那边走很远的，白痴哦、喔。好啦，辛苦你了，拜拜。